后来乡亲啊，欢喜要来举办台语主播擂台赛，上悬有6万块的奖金等你来摕。比赛的前3名，阁有机会将做咱欢喜的台语主播。报名时间到后礼拜1 7月27为止，多参阿斗的朋友嘛来报名。大家好。阿斗讲台语，美国人阿勇啊来台湾13年啊，也有报新闻，连气象拢可以袂到。北部、中部、甲宜兰、花莲、云会较高。毋若有外国人参加比赛，连选美小姐嘛来啊！大家好，我是邱于树，我是正港的高雄囡仔。即摆参赛者各种年龄拢有挑战用台语讲故事。大人讲台语，半烂感情，皆欢喜。用这款的方式引起民众的惊吓。自细汉就对着出来底面讲着台语。乡亲大家平安，今仔日是新历的7月23。华视台语的在地新闻已经开播16年，即摆头一摆举办台语主播擂台赛，希望培养更加侪台语人才。比赛前3名，毋但有1万到3万块的奖金，阁有机会摕到签约金3万块，成为华视未来的台语主播。咱的比赛报名到7月27为止哦，爱讲台语的你赶紧来。俗语讲，万牛食落水，若有想要比赛，骹手就要紧。